老年人盘核桃，我们年轻人盘潮丸。潘大肉终于开窍了，知道出 mini 版了。这套叫 mini me 百变系列，一共有20个基础款呢，再加一个隐藏，我就直接端了一整盒，看看能不能凑出一套。哟，它这盒不错啊，那咱们就顺着拿一个一个拆了。哇塞，我当初看图的时候就最喜欢这个小雪糕，没想到第一个就抽到了。它这个手感也特别好啊，是这种手感漆，还给了一张纹身贴，还给配了个小链儿和孔钉儿。你们要是有打孔工具的话，就可以 DIY 成一个钥匙链啦。哈哈，这只叫半雪人儿，我觉得潘大肉给做成这种 mini 版更可爱了。虽然小，但是做工一点都不含糊，是可以立在桌子上的。这只叫小宝宝。看它这装扮还有姿势，真的好可爱啊！哦，这个是甜筒冰淇淋，这个奶油还有潘大肉头上的奶油用的还是亮面漆，没有什么是一根冰棍解决不了的。如果不行，就再加个甜筒。你们就说我欧不欧就完了，这才抽了5个，3个封面就全凑齐了。隐藏还会远吗？这片吐司上好像还淋了点巧克力酱，看着就好好吃。第6只就是长了翅膀，手拿仙女棒的小精灵啦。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出异色了呢。这只叫姜饼熊，眼瞅着就圣诞节了，你俩好应景啊。这只叫小丑熊，这手感摸着真的太好了。打拳击的潘大肉又多了几分帅气。你说说你，让你打个鸡蛋都给打头上了，真是个捣蛋鬼啊。这个怎么说呢？我还是第一次见这么胖的兔女郎呢。我就瞅着你俩挺搭的，勉强组个 CP 吧。让我们掌声有请小王子，不要低头，皇冠会掉。看这背面是个小恶魔，但是正面依旧很呆萌。这只是幼稚园，孩子终于长到能上幼稚园的年龄了，老母亲很欣慰啊。家人们一场虚惊，我以为抽儿隐藏了呢。幽灵的罩子是可以拔出来的，披风还是珠光漆呢。这只叫蘑菇头，你是把蘑菇当成帽子了吗？我感觉你俩应该有点共同话题，就凑个 CP 吧。从正面看，我以为是个睡袋呢，背面看就能看出来了，是个牛角面包。你是更喜欢巧克力吐司还是牛角面包呢？妈耶，小画家也超级的可爱，还剩最后2包了，给我个隐藏行不行？哦，这个美人鱼好看，也是能当隐藏的程度。这是丘比特，不是隐藏，所以这隐藏到底是什么呀？有抽到的宝子吗？给我瞅瞅呗。天使和恶魔凑了一对儿哦，也就是说端盒一共是20个，肯定能凑齐一套不重复。这套潘大肉的 mini me 百变系列，你最喜欢哪个呢？